灯笼尖每个人都爱吃，但你们了解这个生物吗？它在不同时期都有哪些神秘之处？究竟好不好吃？本期视频大解密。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郭。今天咱们盘一期非常好玩的灯笼尖，它其实就是隐性大蚕蛾的蛹期阶段。这个蛹在我们东北那可算是神仙美味。它的幼虫对于果农来说那可是害虫，它特别爱吃果树，经常会把核桃树的树叶吃光光。本期视频我们将对隐性大蚕蛾的卵、幼虫、蛹、成虫4个阶段进行一个试跑试吃。拍摄这期视频，为了给你们展示不同发育阶段的神奇特写镜头，我耗时2个来月。我从幼虫拍到了成虫羽化，非常不容易啊！希望大家认真看完。咱们首先呢，把卵给刨了。蚕蛾的卵有一层坚硬的卵壳，卵壳是由卵黄膜上的滤泡细胞分泌出来的卵壳蛋白不断的沉积堆叠而形成的。卵壳上的斑痕就是滤泡细胞形成的印痕。在卵的一端有一处很薄很脆弱的透明区域，并没有卵壳包裹，这个区域就是它的卵孔，也就是受精孔。接下来给你们放大一下，卵孔的区域有放射状形似菊花的刻纹，精子会随着这些刻纹游到中心点的受精孔完成受精。即将孵化的小虫虫会用上颚将卵孔区域的卵膜咬破，破卵而出。在经过1夏天的成长，就变成了大青虫，背部会长有一条莫西干发型的刺毛毛带，这些刺毛会随着吐丝作茧时期的临近逐步的掉光光，仅存有一些毛根。因为毛根比较硬扎嘴，所以很少有人吃。其实烤着吃毛根是可以烤掉的，是可以吃的。它的头部包有一层坚硬的骨质外壳，上面密生着刚毛，整个脑瓜被引字形的头颅沟分为3个部分，两侧为颅侧板，中间三角形的部位为额头，额头的下方有一道褶褶巴巴的部位是唇基，唇基的下方长有坚硬并带有豁口的上唇，这个豁口很重要，可以将树叶卡在里面，一直与上颚保持垂直的状态，这样就很便于切割食物。它的上颚巨大锋利，与蝗虫的很像，在上颚的两侧长有一对触须，触须的基部着生着6只单眼，在上颚的下方是由下颚、下唇、舌头愈合而成的一个复合体，复合体的两侧像触角的部位是下颚，下颚之间是舌头，舌头的下方是下唇，下唇和下颚分别都长有一对须的，在下唇前端突出的部位就是吐丝管。它的身体由3个胸节和10个腹节组成，身体两侧呈蓝色像肚脐眼一样的部位，这是它呼吸用的气门。在胸节上长有爪状具有搂抱功能的胸足，在第3、4、5、6、10的腹节上长有无肢节的腹足，腹足上长有成排的子沟，这样就能够牢牢地夹住树枝。抛开内部，我们能看到乳白色的脂肪体，这些一束一束的白色丝状体是通往气门的气管，中间深色的部位是它的中肠，中肠两侧像方便面的部位是它的丝线，这些淡黄色较细的管是马氏管，背部的条形部位是它的心脏。幼虫在蜕完第4次皮以后，便开始吐丝作茧，建造自己的蜗居。它的茧采用的是镂空的设计方式，因其独特的造型与旧时的灯笼骨架非常的相似，故称之为灯笼茧。茧的一端会留有一个口，这个口就是破茧成蛾的出口。茧体是由很多的茧丝，然后用丝胶粘合成一缕一缕的茧绳，相互交错编织而成。用水煮一下，丝线就能抻出来，可以作为纺织品的原材料。这些茧壳子1斤能值30-40块钱呢。幼虫做茧完成后，会在茧里面蜕第5次皮，来完成变态的化蛹阶段。此时幼虫会从绿色变为棕色，当皮肤开始起白色皱纹的时候，马上就要蜕皮了。蜕掉的皮会连同气管一起蜕掉。蛹刚形成的时候，皮肤还很薄很脆弱，透过蛹皮我们可以直观的看见心跳的样子。气门也由原来的蓝色变成了棕色，经过1天，蛹皮就会硬化。大蚕蛾的蛹都属于背蛹，腿儿、触角、翅膀都会被蛹皮所束缚住，只有腹部可以扭动。仔细看，在它的尾部两侧有一些带钩的刺儿，很多人不知道是干嘛用的。这个部位叫臀棘，是坚硬的几丁质结构，主要起到辅助的作用。不同种类的茧蛹，臀棘的形状也有所不同。比如我们常吃的做蚕蛹的臀棘是长在尾部的顶端，你们应该是第一次见到吧？在蛹的头部有2个黑点，很多人认为是它的眼珠子，不是的啊。这2个黑点是翅膀关节的印痕，眼睛的区域在这个位置，在背部会有一条纵线，这条线是蛹的蜕皮线。观察眉区，细眉的是母蛹，个头偏大；粗眉的是公蛹，个头偏小。像这种只有一丢丢的，那必是公蛹。它的内部结构和幼虫差不多，
但视线已经不见了，被组织解离了，中长变短，神经可以清晰可见。当蛹皮变得非常脆弱的时候，马上就会蜕掉最后一次皮，开始破茧成蛾。来，让我们一起见证隐性大嫦娥的终极变身。怎么样，震撼吧？隐性大嫦娥的特点在翅膀上长有2行褐色的波浪纹，后翅具有一对黑色的大眼板，整体颜色有的偏黄，有的偏灰。区分公母，一看腹部，大肚为母，小肚为公；二看触角，母的触角纤细，形似我们刚缩了完的鱼骨；公的触角宽大，形似羽毛。三看尾部，公鹅的尾部长有一对可以活动的尾节侧叶，尾部上方长有一对钩状的抱握器，抱握器在交配的时候可以牢牢地勾住母鹅。中间白色的小管是它的肛门，肛门的下方有一针状物，这就是它的加油腔，也叫阳茎。阳茎着生着一对片状的几丁质外壳，称之为阳茎鞘。母鹅的尾部长有一对侧唇，表面着生有感觉毛，侧唇的中央有一道纵沟，纵沟的上方为肛门，下方是产卵口，嘴下方是交配口。它的头部长有一对黑色的复眼，嘴部的口器已退化，只保留了一对白色囊状的下颚，已特化成下颚线，具有分泌溶解酶的功能。它的内部结构与坐蚕蛾、上蚕蛾基本相似。母鹅的卵巢布满了籽儿，均匀地分布在8条输卵管中。如果是公鹅的话，会有一对球形的精巢。这个透明囊状的部位是嗉囊。鹅在破茧的时候，嗉囊与下颚线会同时吐出溶解酶，将茧口的失胶溶解。这些透明的液体就是吐出来的溶解酶。这个褐色的部位是中肠，尾部直肠的区域特化成了尿袋，里面的成分主要是马氏管代谢出来的尿酸。蚕蛾破茧后干的第一件事就是赶紧把这泡尿吃出去。这对黑色的部位是粘腺，排卵的时候不仅可以抱住卵形成一层卵鞘，也可以使卵粘住物体表面。心脏位于背部，神经所位于腹部。昆虫的神经节是独立支配各个器官的，即便失去了某一个部位，短期内也是死不了的。以上就是隐性大蚕蛾的基本特征。那么虫、蛹、蛾都啥味呢？今天咱们不炸了，撸串。蛾子的翅膀是不能吃的，都穿上。起炉生炭，把串码上，先干烤一会儿，把鹅毛都烤掉。烤到爆浆的时候，刷一层油，听到滋啦滋啦的声音时，喷1品鲜酱油，撒盐、孜然、辣椒面，这就烤好了啊！来，开灶，来开炉啊！先来一串大葱啊，闻起来是没啥毛病。你们先来一只，吃。你别说啊，烤的呀，虽然麻烦啊，但真比炸的香，烧烤味特别足。嚼起来呢，可能火候有点大了啊，能感觉到一点略苦，但是整体的香度是没问题的啊。它是一种干香，你嚼起来呢会越嚼越香。虫类的食材啊，是真适合烤。来，是一个大蚕蛹。哎呀，蚕蛹的皮呢能酥一些，虽然没有蜂蛹的那种细腻的口感啊，但是香度是没问题的啊，跟我们平常吃的桌蚕很类似。但它这个皮啊，我嚼一嚼啊，感觉没有那个桌蚕的皮薄，还是稍微有点梗。炸的话应该是能挺酥的。来，再次品尝大扑棱蛾子啊，看看这回烤的怎么样。
毛啊都没有了，都烤掉了。满点儿，方便了啊。这回总体的感觉呢，要比上回强啊。我能吃出来有脂肪的香味儿，可能我这个鹅啊比较新鲜，上回冻的时间长了。鹅子的缺点就是毛多，你要是不烤着吃的话，别的吃法可能会沾一嘴毛。但总体的香味啊，还是不如那个葱和蛹。也就吃了一个好玩。总结一下，蛹的味道还是不错的啊，每个人都能接受。其实大葱的味道也好啊，但是这个外形呢，胆大的就照2口也没有事儿啊。好了，完了，这期视频咱就到这儿啊，下期见，拜拜。来，注意看这个长得非常卡哇伊的神秘生物，就是来自海洋深处的道氏水狮，每个人都爱吃。那么这些深海大狮都有哪些神秘之处？怎么处理？怎么吃？本期视频一探究竟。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郭。本期视频硬核了啊！我费了好大的劲整了这些小宝贝儿，道氏深水狮都是活体的啊。这玩意儿不便宜啊，这一只100块钱。我曾经解剖过一个大王巨足虫，这个壳我还留着呢啊。看看它俩的差距差多少。水狮与大王虫有着相当近的亲缘关系，都是浪漂水狮科的，不是兄弟胜似兄弟。很多人看到它们的时候都会感到很恐惧，其实你看久了就会爱上它，越看越可爱，越看越萌。大王虫我们吃过了，今天我要尝试一下小狮的味道。我突然间冒出个想法，想终极挑战一下生吃的感觉。但吃之前呢，咱先解个泡，了解一下。从外部特征上看，大狮与大王除了个体的差异外，尾部有明显的区别。仔细看，水狮的尾部具有明显的隆起，末端长有7个齿，而大王的隆起不明显，尾部的末端长有11个齿。水狮的尾部特征更像是下爬着。我们重点看一下水狮。水狮被一个坚硬的脑瓜门子和12片坚韧的铠甲所保护，但肚皮非常的脆弱，它的壳没有虾青素，蒸熟后的颜色是白不呲啦的，身体能够自由的卷曲。形似大号的西瓜虫，它与西瓜虫也算是远亲关系吧。头部长有主副各一对触角，非常的柔软。一对非常酷的大眼珠子，由数千只复眼构成，没有眼柄，就像戴了一副墨镜。它的嘴非常的锋利，但是你放心，用手抓它是不会咬到你的手。水狮属于等足目，腹部长有7对步足，大脚趾盖子都是带钩的，这样就会防滑，每个地方都能爬。尾部长有5对会呼吸的双直型蛹足，注意看，蛹足的根部长有絮状的东西，这个部位就相当于它的鳃。它在水中会不停地扇呼蛹足来获取更多的氧气。这种蛹足的结构和自口纲动物的束鳃功能是完全一样，这也说明水狮是非常原始的生物。扒开蛹足，小屁屁就藏在里面，是一种杂式结构。重点来了，教你们如何区分公母。我跟你讲啊，卖水狮的都不一定会区分，都拿笔记好了，考试有可能会考啊。看2处特征能够区分出来：一看最后一排腹节腹部这块长有2个小点，如果小点上长有2个凸起，这就是公狮的加油腔；如果是平的没有凸起，那就是母狮。有加油腔的是公狮，没有的是母狮。2看它第2、3、4、5腹肢的嘎叽窝处长没长有一个小软片，这个小软片就是母狮育儿袋的附卵片，只不过现在还没有发育成熟。当母狮要生小狮子的时候，附卵片就会从第2、3、4、5腹肢的基部快速生长，能长出来8对，会交叉形成一个育儿袋，受精卵就会在育儿袋中孵化，在妈妈的保护下一点点的长大，最终变成小狮子离开妈妈的怀抱。所以嘎叽窝长东西的是母狮，光秃秃的是公狮。但有育儿袋的母狮身体没啥肉，这儿都甩完了，都学会了吧？好了，我们再看一下水狮的内部结构，看看都哪里能吃，哪里不能吃。我又研究了一个新的解剖方法。首先放个血，剪掉一个蛹足，它的血液主要集中在蛹足区域，血液中含有大量的血蓝蛋白，与空气接触后马上会凝固变成蓝色，你看看像果冻一样，大含之物不能吃。然后把腹肢和蛹足剪掉，再沿着腹部的边缘剪开。像这种鲜丝千万不能从中间剪开，因为鲜丝的
胃袋有压力顶着，像个气球一样，很脆弱。从中间下刀会很容易将胃袋噗捅漏了，一定要如视频手法，一直剪到头部。打开肚囊，首先黄色像海胆黄一样的部位就是它的消化腺，也就是肝胰腺，味道贼香。这个黑色的部位就是它的胃袋，很薄很脆弱，但弹性可以。吃饱饭的时候，胃能够胀到整个腹腔。这个胃非常的神奇，不仅是它的消化器官，也是它的防身武器。胃容物里除了一些食物残骸外，主要物质是鱼类尸体中的高分子油脂。这些尸油在消化和发酵的作用下，形成了一种粉褐色的带有恶臭的液体，老臭了，堪比肚脐眼泥人的味道。当它感知有危险或受到惊吓时，这种液体就会从口中噗噗吐出来，将敌人熏走。摘除胃袋的时候，先将尾部的直肠挑断，夹住直肠拿掉就可以了。头部最好也去掉，因为食道在头部里非常的臭，容易串味儿。来，注意看，大米发现大米了，这个粒儿状淡黄色的部位就是母狮的卵巢，味道嘎嘎香，是可以吃的。这个卵个头不小呀。大王巨足虫的卵更大，是已知无脊椎动物中最大的。如果是公狮的话，在这个位置会有精巢，图会看得更清晰一些。T 就是 testis 的缩写，什么意思？你们懂得。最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心脏，在这儿呢，这个部位就是它的心脏，能看到动脉血管汇聚于此。作为深海食腐性的动物，它的心脏那必是大寒之物，不能吃。白色的部位是它的神经，腹部也有一条，剩下的就都是肉了。主要的肉都分布在两侧，吃的时候用水清洗一下。这盘吃参，这盘清蒸。来，开灶。品尝美食的时刻，我们先来吃参啊。我这个已经用冰的柠檬水泡过了，应该是没有腥味儿，就是吃的时候有点费劲。肉呢，给用刀提前剔一下。来，你们先来一口。吃这种深海大狮啊，你首先要克服的是自己的心理恐惧，你必须攻克自己的心理防线，要不你没法吃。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大龙虾就敢吃了。我现在已经不恐惧了啊，因为我已经尝过大王巨足虫了，但这个的薯子是生的呀，必须得吃啊，要不然让你们笑话。是，再来拉根儿。你们要不尝一口的话，肯定会感到遗憾。柚子 Q 弹爽口，但是甜度差一丢丢，就是虾蟹的味道啊，我觉得不错。咱再吃一口黄，回口很香，我觉得这个不错，你看，非常好吃。它这个肝胰腺里吧，这个脂肪含量是很高的，能吃出淡淡的奶油味儿。我觉得比蟹黄、什么海胆黄啊，或者是龙虾的黄要好吃100倍，真的，我一点不骗你们。相当哇塞了，来个熟的，做熟了以后，这个肉啊就跟下耙子肉差不多。是，哎呀。熟的又是一种味道啊，特别鲜。这个熟的要比这个生的要鲜甜多的去了。我再来一个啊，我觉得它那个膏啊要比这个肉好吃。哎呀，熟的香啊，熟的特别鲜，特别鲜。真的。你们必须尝试一下，肉啊特别的嫩，这不像虾肉啊，你吃起来柴嘛，一点都不柴，就是鲜香。大家可以像我这么处理，勇敢的尝试一下，真的非常的好吃啊！好了，完了，本期视频咱们就到这里啊，下期见，拜拜。龙狮每个人都爱吃，但你们了解龙狮吗？对于这个变态、顽皮又美味的生物，都有哪些神秘之处？都哪里能吃，哪里不能吃？看完本期视频，解答你们的疑惑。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郭。呼声很高的龙狮今天正式上线。我们今天采用的品种是龙狮界的天花板，北方的金边龙狮。这个玩意儿好贵哦，活的将近300元一斤，比黑龙狮贵好几倍。我们这边哟呵，咬人呢。我们这边啊都叫它水老鳖，不知道你们当地啊都叫什么名？龙狮是一个特别神奇的生物，
它的一生可以卧地、潜水、步行、飞天。你们还能找到跟它一样的生物吗？网上好像还没有介绍龙虱内部结构的视频，看来这个活啊，还得由我一个美食博主来干。我们先了解一下龙虱，因它的身体两侧长有2道金线，故称之为金边龙虱，属于鞘翅目诱食性完全变态的水生昆虫。它的幼虫俗称水夹子，与成虫长得完全不搭。幼虫一生只在水中生活，只有到了蛹期才会爬向岸边，在泥土中打洞，在洞中完成变态化蛹。龙虱的蛹属于离蛹，是可以动的。经过3到5周的蛹期发育，便会破蛹成丝，然后在洞中完成羽化。刚诞生的龙虱体表的色素还未生成，外壳还很脆弱，经过12小时以后，外壳才会硬化，颜色变深。龙虱有个很形象生动的名字，叫射尿龟，因为它真会射尿啊！它的脑瓜虽然不大，但却长了一对非常有力锋利的上颚，用手把玩的话一定要小心，真咬人呐！下颚也同样锋利，如同刀片，在水中也算是顶级猎手，进食方式相当的残暴。在它的头部长有一对黑色的复眼，复眼内侧着生一对长的主触须，还有2对小的触须，分别是下颚须和下唇须。它的胸部分为前胸、中胸和后胸，前胸有单独的前胸背板，在前胸腹面长有一个锋利的刺突，称为前胸腹板突，中胸与后胸愈合成一块，形成一个盾形的结构。这2道黑色的部位是它的后足足肌，在它的3对足中，后足特化成了蛹足，呈桨状，内侧长有毛毛，这样就可以增加与水的接触面。2对后足哐哐一甩，游遍五湖四海。它的翅膀长在中胸背部，一共2对，其中前翅为硬化的鞘肢，起到一个保护身体的功能。在鞘翅表面长有3列虚线状的刻点，后翅为魔字，飞行的时候鞘翅张开，魔翅展开。飞行主要靠的是魔翅的扇动，收翅方式采用的是折叠式。在魔翅根部的下方，胸部背板侧缘处分别长有一个月牙形的部位，这是它的听器。听器上长有听膜，非常的悠远。把翅膀都摘掉，我们能看到2个凸状的中胸背板和腹部。龙虱腹部的背板和腹板有着很大的不同，背板是膜质，很薄很脆弱，一共有7节，腹板为壳质，为6节。仔细看，在它腹部背板的2侧长有2道黄色的车膜，在车膜上分别有7个呼吸用的气门。好了，问题来了，龙虱生活在水里，那么是如何呼吸的呢？在它鞘翅的下方有一些空间，这些空间可以存储空气，相当于带了氧气瓶。龙虱在游向水面的时候，会将尾部探出水面，然后下压尾部的腹板，形成通道来收集空气。有了空气就可以进行呼吸了。有的朋友会问，如果鞘翅下面进水了，那么不就把气门呛着了吗？这个是不会的，因为气门具有闭合的功能，如果进水，气门会关闭。还有一道防水措施，就是在气门的周围和侧膜上都长有抗水性的绒毛，只允许空气进入，所以水是进不到气门里的。当空气中的氧气被耗尽时，腹部就会一使劲儿，噗，废气就排掉了，然后再重新吸入新鲜的空气。重点来了，如何区分龙虱的公母？从外表上看，如果鞘翅的表面是光面的为公，如果是麻面的则为母。放大看的话，母虱鞘翅表面布满条状的刻纹，从前肢看也能看出来，公虱的前肢特化成了细胞足，好像拎了一副大锤。在细胞足上分别由3列小的吸盘和下方具有泛得华丽的毛虫组成，这些毛虫同样也具有抗水性，在吸盘和毛虫的共同作用下，能够产生很大的吸力，我要不帮它，自个儿都摘不下来。不同品种的龙虱吸盘的结构也有所不同，公虱在交配的过程中，就是利用这对细胞足牢牢的吸住母虱。这种设计挺科学的，如果靠搂的话，背部太光溜，容易打刺了滑。看它的尾部区分公母很难，臀板和钢侧板的外形都一样，在臀板的下方是小屁屁，仔细看，在小屁屁的下方有根针状的部位探出来，这是母虱的产卵器，外层是坚硬的几丁质结构所形成的针鞘，鞘内有一根可以伸缩的产卵管。在繁殖期间，龙虱会用产卵器刺破水生植物的静脉，将卵产在里面。如果是公虱的话，体内藏有一个3叉戟形状的生殖器，中间这根为加油腔，加油腔的2侧为生殖刺突，起到支撑固定母虱的作用。龙虱有着特殊的受精方式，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东西。很多人都见过龙虱拉出的白色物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到底能不能吃？
吃。其实这是它排出的精珠，也就是精胛，是可以吃的，味道不要的。精珠的外层是由生殖浮腺分泌的特殊蛋白质所形成的一层精珠鞘，里面才是真正的精子。当交配的时候，公狮会将排出的精珠塞在母狮的生殖口附近，然后母狮靠尾部腹板的收缩运动，使精子从精珠鞘挤出，最后进入到生殖口里。好了，我们再看一下龙狮的内部结构。打开背板，我们能看到黄色的物质，这些物质都是脂肪体。龙狮能吃出蟹黄的味道，就是脂肪体所产生的。在身体两侧盘旋着白色像寄生虫一样的部位，这不是虫啊，这是公狮的生殖系统。透明囊状的部位是浮腺，具有前列腺的功能。精珠的鞘囊就是浮腺所分泌出来的，这些分泌物含有蛋白质、氨基酸、糖类和脂肪等多种营养物质，为精子提供营养机制和活动场所，都储存在浮腺管中。那么它的精巢在哪呢？往这儿看，这块有对黄色的球形部位，这就是它的精巢。精巢由许多的精巢小管组成，被一层黄色的脂肪体所保护。所产生的精子通过输精管存储在浮腺管的根部。排精的时候，浮腺的分泌物会将精子包住，形成精珠，然后排出体外。如果是母狮的话，身体两侧会有一对卵巢，在繁殖期间，卵巢里会有大米，味道那是嘎嘎香。这个较大的囊状部位是生殖腔，重点来了，仔细看，在它的尾部长有一对粉色的小囊，这个器官就是臀腺，也称之为臭腺。公母都有这个器官。臀腺的分泌物有一种刺鼻的臭烘烘的味道，是龙狮的一种生化防御武器，目的是为了逃生。当有一条大鱼把它吃进了嘴里，臀腺便会从肛门两侧释放这种含有臭味的物质，然后滋溜吃出来一杆子尿，尿液会瞬间的把臭味散开。大鱼一闻，什么玩意儿这么臭？此时便会把龙狮吐出来，然后瞬间逃跑。它的心脏位于腹背中线，共有6个心节组成，气管相对比陆生昆虫的要发达，因为它要潜水嘛，气管也需要存储一些的氧气。来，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消化系统。这个透明囊状的部位是嗉囊，主要存储食物，后面的是胃，在胃与嗉囊之间有一个呈辐射对称的4组角质结构的胃膜，用于研磨食物。胃的后方是中肠，展开后很长啊，肠壁着生着许多褐色的马氏管，中肠的后方是直肠，膨大成尿袋，袋壁很薄很脆弱，结构很像我们以前解剖过的扑棱蛾子的尿袋，但龙狮的尿袋还着生着一条细长的盲肠，它的胸部有很发达的肌肉，跟虾肉差不多。以上就是龙狮的基本特征。那么都哪里能吃哪里不能吃呢？嗉囊里会有一些未消化完的食物，非常的脏，不能吃。处理的时候掐住前胸背板拧一下，然后一薅，就薅出来了，连同脑瓜就都不要了。鞘翅非常的硬，容易扎嘴，不能吃。膜翅像塑料布一样，不能吃。腿没多少肉，扎嘴，不能吃。尿袋里的尿和臀腺的味儿都不好。吃的时候啊，掐住尾巴，轻轻一拽，很容易就拽出来了。外壳如果是裸着吃的话，肯定咬不动；要是炸着吃的话，外壳都能炸酥，是可以吃的。那么金边龙狮究竟是什么味道？还有价格比较便宜的黑龙狮究竟是不是龙狮？二者的味道究竟能差多少？我们下期解密奢侈。好了，下期见，拜拜。